首先單位飛升多，呢個係最基礎嘅式子。吸氣，呼氣，踢高一隻腳下，然後收肚擺去前方90度，後腳有咁後拉咁後，挺胸放鬆，將隔離嗰個 hip flexor 盡量拉長放低。吸氣，呼氣，再擺低雙手，前腳拉直係 hamstring， 吸氣向前，呼氣向後，係放鬆你前腳嘅 hamstring， 再放鬆隔離嗰條 hip flexor， 跟呼吸移動，再將雙手踭放落腳踭位置，身體成一直線，唔可以嘅可以攞磚晾高自己，能夠放鬆，吸氣呼氣起，將你個後腳拉直，前腳膝頭向外，吸氣呼氣向橫伸展，將個 hip 放輕鬆，一下一下深呼吸，腳掌係離地嘅，今次腳掌離地，然後將個手踭放喺腳掌隔離，頭肩頸放鬆，脊椎拉長，幾個呼吸，鬆下你個 hip， 雙手再撳地，後腳拉直，然後一個 downward facing dog 呼氣，前腳再踏前，再去一個四字腳係叫 pigeon pose， 吸氣呼氣向下，吸氣呼氣向下，感覺下你側邊個梨狀肌坐骨神經拉展緊。